应该看见这一个锅，立马能想起来，曾经你是跟谁吃了饭？都里面俩字儿，那对现吃嘛，俺这人都知道啊，这一种，真是基本上都知道。郑州头一点你懂了更多。今天带大家吃一个老郑州人都知道了一家馆子哈，这家馆子的特点很简单也很明显：20吃饱，30吃好。你看这个大姐。就那搂面的，去他家吃的时候啊，一直是这个东西随便快，吃肉喝汤涮菜啥都整好之后，就这主食看见没？随便整。苗岭啤酒鸭。这个店俺这人都知道了，这一种真是基本上都知道。郑州头一点这店吃了多少年了？有10来年了吧10来年，以前老店那跟大强路吃，康海路那边。康海路金光路那儿。对对对，有这个鸭腿啊、鸭肉啊，满满一大锅。先给鸭腿干完。耶，会吃啊！就鸭腿上搁了肉多是吧？先抖鸭腿，这一看你抖了这俩呀。我抖了俩鸭腿。我抖了更多。你抖了更多。这最少又下了3瓶面，4瓶了啊，4瓶了。听说还说这个战斗力太强。一会儿还得4瓶。反正也不要钱，实行下了呗。你要说10几年前你还捧小猪的呢，小猪都在这吃，都里面俩字儿。那对现吃嘛，一个人对多少？20、30。一会儿俺多伙计来，300多斤才能吃，马上就到。那他能吃几瓶？10瓶起步呗，能吃能喝还费粮食啊，费粮。过去那要兑钱，他都先占便宜啊！太外地了，他原先俺都不找他，不带他玩是吧？对，他喜欢吃这，反正主食免费带着，咱也不吃亏。对，关键是别哪请开老贵，鸭腿吃不吃，反正面都吃饱了，酒喝好面吃饱都回家了。啤酒鸭是哪儿的做法啊？是贵州的口味。今天的鸭子之后先剁成块，然后炸，炸完之后再配那种大料，豆瓣一样炒，然后炒完之后再放到烤鸭锅里边配置啤酒啊，这个步骤还是比较复杂的。听口音，你不是贵，你是河北的啊？河北的。恁家里人了？家里人也是河北的，这是去那个贵州薛家啊。我吃了这么多年，我都不知道他家是贵州特色，我一直以为是中原特色、郑州特色的，也不知道老板是河北人。有一说一啊，这口鸭给家里咋做都做不出来的感觉，鸭不好的就鸭瞎了。但是你看他家鸭腿皮儿肉肉，闻着就可香。它里面都很有味儿，带着那种酱香的口。原来几个伙计来这儿吃，拼凑了几锅之后，大家会抢鸭腿，谁斗着谁的菜啊？但是现在应该不会了，毕竟钱包富裕了，基本上都是先把肉给干完，再说吃点别的涮菜，最后疯狂下面。其实锅里有3样东西最好吃，第一个是鸭腿，第二个是这蒜苗，我跟你说可有味儿。弄蒜苗，还有这个爱吃。哇，口感可以的。你要说郑州北郊的、东郊的、西郊的，可能对这个品类还没有多么深刻的印象啊。但是郑州南郊的沙家应该看见这一个锅，立马能想起来，曾经你是跟谁吃了饭。